没有了你叮咛的日子，耳朵总感觉怅然若失，生活上来了又去，得了又失，是你给我扶持，不断寻觅，错过了几次，从来不知爱情在这时。现在呢，我在画两个回头发现唇印，就是想把画一个是男生，一个是女生。女生这边要加一个痣，为什么要加一个痣呢？这是爱吃痣，就代表他很好命，就是这一生就很有口福。孤独在各自的人生旅途，安静或是飞驰，遇见了彼此后，两个灵魂。男生嘛，对不对？所以男生会要胡子，有些话想起去，为什么要把它加胡子？微笑着不说话，把我抱住，让我像个孩子。这样子呢，两，如果你就是集到这两张呢，就可以成为老夫老妻哦，厉害吧？所有的痛楚统统被稀释，没有了你叮咛的日子，耳朵总感觉。好啦，这就是潘玉文今天所画的唇印卡哦，拜拜。